二部的主角是一个叫乐乐的小男孩，他非常喜欢超人，为此他的父母每天都要陪他一起扮演超人。而与此同时，第一部里抢到了创世金石的公安局老大以巨大化的心态来到了城市，然后一群人就开着直升机和坦克来到了他脸上，还嚷嚷着说道，不管你是谁赶快投降，不然就摧毁你。大哥，你好歹离远一点啊，你不觉得你这个行为有点像六七岁的小朋友挥舞着胳膊跟泰森说道，快点给我躺，不然锤死你。结局上就是大魔王二话不说就裂碎了直升机，然后就开始破坏城市，然后奥特曼就坐着第一部离开时的那个大雕来到了现场，想要劝阻大魔王改邪归正，大魔王当然听不进去，然后奥特曼就叫来了大怪兽魔岩。魔岩本来抓着大魔王离开了城市，但是却被砍伤了翅膀掉落下来，而且刚好掉在了自己下蛋的地方，而大魔王深知杀人诛心的道理，于是就提着大刀砍爆了那一窝蛋，而魔岩为了保护自己的孩子不幸被大魔王杀死，而奥特曼此时却被乐乐抱着大腿让他救他妈妈无法脱身，最后只能无奈地带着乐乐一起去救魔岩，只不过到了时候已经无力回天，但为了完成承诺的事情，奥特曼又和大魔王战斗了起来，但依然不是对手，最后被大魔王一刀劈爆，不过爆炸的碎片凝结成了一个魔方，原来这是一个智能全息投影，为了能在自己牺牲后将自己的光与精神传承给自己的传人，最后将自己复活，而显然这一次他选择了小男孩乐乐，但是大魔王依然虎视眈眈，虽然他受了伤，但是想要在乐乐手上抢这个魔方还是小事一桩，不过幸好这时钢铁飞龙赶到救下了乐乐，并且和大魔王开始战斗，不过话说我没记错的话，第一部里钢铁飞龙这几个人不长这个样子，钢铁飞龙几人完全打不过大魔王，然后就质问他，你怎么对我们的攻击如此了如指掌啊，我的天，原来你们不知道自己是被自己的老大坑了，然后大魔王也不怕被知道真实身份，就解除了头盔说道，你们的功夫都是我教的呀，我当然打得过，然后就又打了起来，最后钢铁飞龙就用超核体武器把大魔王打进了海里，不过你这个英语口号可真尬呀， Grand Sky Justice Shiny。然后大怪兽保护下来的蛋也孵出了一个小龙，乐乐在和他打斗的过程中意外转动了魔方，然后就出现了两炮奥特曼、嘻哈奥特曼、智者模式奥特曼和催眠奥特曼等等。哦，嗯哼，你好啊小朋友，只要你肯帮助我，就一定可以学会激活我的方法，来就亲一个。嗯，现在奥特曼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，你好我的小朋友，让我们来握握手，当你见到现在的我，说明我已经完球，只要你肯跟着我好好学习救地球，知行合一加努力，超能力你就一定有。哦哦耶，跟着你学不变傻瓜才怪。智者模式启动。咦，这个可以有。道不可坐论，德不能空谈。然后钢铁飞龙就找到乐乐，想要搞清楚奥特曼复活的方法，于是就决定去救出第一部里被抓进监狱的杰果斯，然后就让乐乐拿着柴刀去威胁警察放出杰果斯，然后乐乐就成功被抓了。钢铁飞龙也通过乐乐身上的定位装置成功入侵了监狱，虽然没有找到杰果斯，但是却误打误撞的找到了存放大魔王老婆尸体的地方，然后就得知大魔王得到创世金石就是为了复活自己的老婆。我的妈，你这次数也太明显了吧，上一部说是要称霸宇宙，这一部怎么就为了救自己老婆。在大魔王想要打死钢铁飞龙的时候，乐乐的魔方突然开启，奥特曼又开始了说教，但是乐乐手贱拧了一下魔方，然后就做到做到做做到，一起来做到。然后大魔王一刀砍向奥特曼的投影，结果就把自己老婆的尸体毁掉了，众人见情况不妙转身就跑，跑到一半才发现没有带上乐乐，不过幸好小龙突然变大背着乐乐就冲了出来，真的是差点就被钢铁飞龙给坑死了。跑出来过后，然后又发现没有救出杰果斯，合着这个护士平白无故跟你们一起跑啊，他就是杰果斯，你们没发现吗？杰果斯在了解情况后认为只有打败大魔王才能取回创世金石。哦，我也是这样觉得的。乐乐经过不懈的努力依然无法复活奥特曼，失去了信心，然后奥特曼又开始开导乐乐。不，你不用着急，听我慢慢说。第一次我遇见你呀，一起飞上几千米呀，说明你小小年纪呀就有无比的勇气，离开亲人几千里，只为拯救好妈咪，一路艰辛和危险，心中的爱不放弃。既然你有大勇气，既然你有爱无尽，你体内就一定有我奥特曼的超能力。不要太注重结果，不要唉声又叹气，只要你坚持努力，去做就有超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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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力，去做就有超超超超哎好能力，前提是锻炼身体和减肥，这算什么超能力啊。
然后基博士就做了一套装置，让乐乐可以通过打嗝释放体内的奥特曼之力。结果出了点意外，乐乐就一个劈把奥特曼从魔方里崩了出来，但是奥特曼连劈都没放一个就又消失了。小龙为了保护乐乐而被打飞，乐乐也即将被大魔王踩死。幸好钢铁飞龙穿着恐龙装甲赶到，但是依然打不过拥有创世晶石的大魔王。然后他们几个恐龙装甲就合体了，牛逼！本来合体的钢铁飞龙看起来应该是打得过大魔王的，但是为了保护小龙就被大魔王打到解体。现在已经没有人可以阻止大魔王了，但是乐乐为了保护小龙毅然决然地挡在小龙面前。终于奥特曼复活了，使出一招空手接白刃，轻轻松松干掉了大魔王。乐乐的妈妈也被找到并且救活，一切皆大欢喜。而令我没有想到的是，这个电影居然还有彩蛋，说是创世晶石的能量已经被人吸干了，然后OK 没问题，第三部预定。毕竟南湖最开始的计划就是要拍六部。